亲爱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老三，欢迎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。来，人生的歌，咱今天呢要来谈论的叫做《鹅肉的诗》吼、哦。要去讲鹅肉啊吼，当然啦、啊，这个诗篇里面哦，足济鹅肉的诗。但是呢，今天这篇啊，33篇真出名，这篇呢真特殊。一开始就讲啊，敬敌人的鹅肉哦，那是适当的，就是讲。咱啊敬畏上帝的人哦，咱爱去看哦。你若一个人有捌上帝的人，你敬畏上帝吼，安尼才是适当。你讲啊，无熟悉上帝，干那来教会个人唱歌跳舞安尼啊，将教会当作是克拉布机啊嘞吼。所以就特别强调，咱啊有认捌上帝的人，咱来甲上帝面头前，咱自然咱就会来阿罗伊啊。而且第二伊过来描写，描写讲那在弹琴阿罗伊呢，讲在弹琴唱歌。所以这百多个看起来，好亲像啥物咧？好亲像一家人同款啊！吼、哦，敢那这个家庭的聚会，你若家庭的聚会，大家伫遐开讲啦、啊，食饭，爸老公来来来，咱来拍手。哦，有啥物人足好唱歌？家族的主餐有无？啊，就叫人唱歌啦。啊，若无来，啥物人要表演呢？哦，啊，就啥物优秀提琴啦，吼、哦。尤其外国足些，因为 family time 吼、哦，家族的时间，迄规个家族大家难得组织聚会，你若要表演唱歌就唱歌。迄个吼，我看影片咧做影。足温暖的吼，迄为什么阿公弹琴啦，吼、哦、阿妈跳舞啦，阿囡仔伫遐唱歌啦，迄规个家族安尼和乐融融，吼、哦、阿、啊、就伫遐因咧门口外面伫遐 barbecue 啦，吼、哦、阿伫遐烘肉，哇、哦，迄、那个气氛足好诶吼，即、哦這个气氛你准会来唱歌，吼、哦，因为这种咱人甲人，迄、那个关系真和平、真快乐，时爱欢乐，吼、哦，迄、那个欢乐诶气氛中间，自然就唱歌嘛，所以。这个33篇就在描写吼，讲咱去敬畏上帝的人吼，咱主人的敬拜上帝，好像一家人啦。吼、哦，迄种主人呢，迄你无法度问讲为啥物，啊无人来要来解说吼。你若用宗教的行为吼，你要来解说这个基督教的敬拜，你就歹解说。哦，我现在都爱唱歌，啊上帝唔多，真爱听咱唱歌呢吼，啊上帝大爷都对咱就唱歌好伊听呢。哎，你搞清楚啊，天使佫唱比咱较好听呢。咱有人唱歌个噪音咧，天使咧唱歌音偌准咧，咱有人唱歌声音搁那啊咧叫咧，天使个声音偌水咧呢？哦，上帝这么奇妙的创造，上帝当做出那个鸟啊咧唱歌无？哎，啾啾啾啾啾啾啾，迄鸟个歌声这么啊好听，上帝当做出大自然的声音，是比咱个音响要搁较壮观的声音，你甲想？上帝若要做出一顶专业的天使，敢有啥物困难？无困难啊，无困难啊！上帝要做出一顶的天使，会唱歌的、会弹琴的、哦啊各种的乐器的，太简单了。你想讲上帝喜欢哪个敬拜哦？上帝喜欢听咱唱歌哦？咱连足久的唱出来歌，不一定好听嘞。但是，上帝要爱是啥物？哦，过去咱的诗篇捌讲过，上帝要爱咱是爱伊，咱的唱的叫做爱的歌，爱之歌啦。哦，上帝不是今仔日要听咧好听的声音啦，好听的声音就叫天使来就好了嘛。哦，但是上帝要爱咱的是会通甲伊之间有迄个交流，哦，伊的耳腔要听到迄个爱的声音，哦，爱之语啦，哦，迄、那个充满感情的话语，上帝要爱的。是咱人的内面，甲伊的关系是非常亲密的。所以我会当安尼讲，上帝好亲像一个慈祥的老爷爷，这里天顶看到咱这世间的子孙，讲来来来，即马唱歌，什么人会晓唱歌的来唱歌，会晓弹琴的来弹琴，会晓跳舞的来跳舞，安尼是安尼呢？哦，啊，上帝也无遮老啦，哦。上帝若听到迄个音乐的时候，当讲啊，我嘛来跳一下，上帝嘛临来甲咱跳一下，就是一种感觉。就是讲，当咱的敬拜的时阵吼，当咱大家咧娱乐的时阵，迄、那个规个气氛是何等的自然，都敢若是一个大家族，因为大家心中拢充满了欢喜，所以这33篇第一节就讲要欢呼吼，哎耶，哎发出声，是安尼的情形。所以你若看即马教会敬拜，原来有改变，以前个教会敬拜拢安尼嘘声嘘声，迄敢若秘书伫蒙阿波咧聚会咧吼，安安静静安尼吼。当然敬虔是好，但是当一个人敬虔，那失去了迄个心意，会变成沉闷。哦，那
足诚意但是足用心的时阵迄、那个敬虔足好诶，迄、那个是真正足庄严诶。但是当迄个敬虔啊无用心吼，迄时是有够冷，冷到极点啊！我咧讲哦，所以即卖就是教会敬拜方式就改变啦吼，会向欢呼哦，啊，都要发声耶，啊，都要迄个感情吼，爱甲掏放出来，爱甲表达出来吼，这个无歹。纵使你若无用心吼，迄、那个耶吼，会变作另外一种真空虚的闹热啦，哦。所以咱这敬拜无论如何都是爱用咱的心，但是圣经有温存，你会当发声哦。敬拜上帝当欢呼哦，会当喜乐哦，会当欢呼画出来哦，会当个画出声来。所以咱敬拜上帝的时候，有当时啊，会使用这个方法哦。敬拜方式真多，有当时是安静，有当时是活泼，有足济无同款的吼，大家会当来体会啊。所以在33篇的第一节来讲啊，咱都要画出声，大声个画出声。哦，啊，咱这敬德的人咧敬拜是在足好诶。咱若欢喜诶时阵吼，毋是干呐讲，哇，好高兴啊！上帝，我足欢喜诶呢，要来敬拜你，想到要敬拜你哦，欢喜甲拢串起来安尼，毋是安尼吼。欢喜诶时阵跳啊，就跳舞啊，哇、哦，敬拜上帝足好诶，敬拜上帝欢喜诶是，咱就弹琴啊，咱就唱歌啊，吼、哦，迄是种足自然诶一个表现。下面这个作者就开始写，伊咧描述上帝创造这个世界。讲哦，你看到上帝做的世界这么水，你若无反应，你真奇怪。你看上帝所创造的天，你看上帝创造的海，这个作者佫真有科学观念呢。伊讲诶，上帝造海，然后将海佮收喺仓库的内面。哦，即句话是真恶面呢。即马科学家来研究海洋的人，即、这个专业的即个学者来看讲，哦，好厉害啊！即、这个是海洋学家哟，无伊哪会知？因为海洋就是安尼。迄、那个海是真乖真乖，海你看海水遮尼啊大吼，迄海的范围遮尼啊宽吼，海水袂乌袂走哦。海水唔是讲我今日爱流到遮，我流到遐，我爱流到遐，我就流到遐，唔是哦。海水真乖哦，海水若要走，伊唔敢伫个有人的所在乌袂走哦，伊拢伫海底咧走的哦。哦，世界一切大海啊，哦，拢伫地底下会烧烫会通的哦。但是哦，伊袂讲我太平洋哦。我要流对这个走陆地，要去大西洋，吼、哦、啊！但是啥事啊？规路拢做大水，吼、哦，袂呢？海水，吼、哦，好亲像拢参上好诶，真乖。无怪这个诗人咧形容，讲上帝伊来做天、做地、做海。伊讲到做海诶时阵，是讲上帝做海，然后收咧仓库。迄若提出来压吼，哇死啊！哈，迄就烦恼啊！所以挪亚在做大水迄摆，挪亚方舟啊，迄洪水泛滥啊，迄就是讲上帝吼将仓库拍开啦，海水倒出来啦，怎啊做大水啊？哦，所以平常时啊，海水是收起来，收在仓库，迄无凊彩倒出来哦，倒出来出代志哦，收在仓库内面。然后讲上帝做的天是何等的大，迄、那个天不是跟咱目睭即马看到的天哦，迄、那个天的意思是啥物？是规个宇宙哦。就包括外太空无有啊，包括美国即马太空总署 NASA 咧研究个范围，何等个宽，咱人研究到个，佮包括咱研究无到个，哦，迄、那个范围何等个宽。33篇内面最出名一句话，讲伊讲有就有，伊讲爱立就立，哦，伊命令讲爱来设立即个物件就有即个物件，你讲上帝个宽边。你若有体会，你若看到上帝的能力，你一定会拍扑街啦！我咧讲啦，你一定会欢喜的啦，迄种免人叫啦，什么来宾请掌声鼓励，迄就唱了歹听，才会甲你讲一句啦。哦，你若正经唱了好听，免讲一句唱了好听咧，大家站起来拍扑街哦，佫唔是讲坐伫遐拍扑街哦，是不是？一个魔术师呐变魔术，火一分就要变出来的时候，你看囡仔一定拢自然的啦，迄种免教的啦。哦，拢免输伊，当边啊讲啊，拍手啊，拢免讲哦。大家自然的拍波，迄是发对内心的，足自然的讲，太好了，太赞了哦。迄是真主人的一种的情绪。哦，所以亲爱朋友啊，实实在在哦，咱会当来阿罗上帝吼，迄、哦、是何等快乐的代志啊！当咱来咧敬拜上帝的时阵，哦，你发现讲，我的心内台语形容较足好，讲会跳跳吼。哦跟那跳呢吼，蹦蹦跳，蹦蹦跳，足欢喜的呢。这种心情是跟那吼，迄初恋的这个男女啊，迄少男少女，还佫足少年的吼。
迄阵那个青春活力的绽放，像迄花拄在开的时阵迄爆发力、生命力也够足强的吼。迄种话，人讲看到心爱人，心头小鹿乱跳吼，心头安尼噼噗菜安尼，一直跳一直跳，好紧张哦安尼。迄是一种感觉呢。讲咱咧敬拜上帝的时阵，迄当少年呢，心头一直跳，讲哦，我咧敬拜上帝，我足欢喜的，我足欢喜，迄是足自然的呢。迄若无自然吼。要用假吼啊，歹看咯哈！弟兄姐妹，来各位兄弟，那大家今日俄罗斯兄弟哦，今日阿你拍扑啊，想说只啦，拍扑啊啦，足歹看，迄都唔是发对内心的嘛，我都无迄个心情，你也要叫我呢做，我都做袂出来嘛，哦，迄是当一个人甲上帝关系亲密的时候，非常自然的一个表现。所以你若要来研究敬拜赞美的人吼。你若想要教会在推动敬拜赞美的人，你一定教会回去了，要好好研究诗篇三十三篇。哦，因为这个里面将这个敬拜赞美的原因，将咱人变啊敬拜的迄个情绪，拢写在里面啊。哦，拢写在里面啊。哦，迄个里面就讲，你一个人敬拜上帝哦，你的心要先正直，你的心若正直，你才知影为何要敬拜上帝。你的心若无正吼，你唱的歌迄无较准啊。迄种的敬拜就叫做无适当的啦，无适当的敬拜啦。虽然话甲真大声，虽然手阁举起来，虽然阁安尼跳跳跳跳跳，你会记哩？心中若无正直，一切表面的敬拜的行为，拢总失去了意义。所以变怎互你的这个教会人，咱去甲教会人，咱是带着一个正直的心来敬拜上帝，这个是第一重要。那如果若无这项吼，咱剩一个规个大会音响偌好啦？迄、那个乐师外高弹啦吼，迄、那个锻炼敬拜，迄、那个外高煽动人的情绪啦，迄无靠吼麦古夹咧，迄、那个声音偌好听哦，迄拢了人去啊，迄拢无意义去啊，啊，因为你必须要清楚了解你敬拜是咧什么款的主，所以讲他说有就有，命立就立，咱说敬拜是这款的主哦，一讲有就有哦，伊若要设立什么，伊就设立什么，迄、那个权柄是这么样大。你若有认捌这项，咱的敬拜才是发自咱的内心。咱若无体会这项吼，真歹敬拜。哦，好啦，咱小可休困一下，等下了继续来研究这篇俄罗斯赞美。欢迎回来到什么节目吼？人生的歌，今日去甲大家谈诗篇三十三篇吼，这三三吼足好记的吼，两字拢同款吼，三十三篇吼足水的哦。一开始讲艺人啊，恁都爱俄罗亚话吼，还有限制资格呢，唔是讲凊彩挖个人吼，侪人嘛来俄罗上帝吼，你也先做独条才会使啊。哦，艺人是讲咱拢无做歹代志哦，是你讲咱的做已经有上帝下面去啊，已经有啊了解什么叫做下罪。好，唔是像咱前几篇介绍的讲安尼，死啊硬水皮拢唔认罪，迄安尼袂使。哦，爱先认罪，认罪了后，咱的罪上帝给咱洗清去吼，咱变做一个已经无罪无的人啊，哦，无罪罪的人啊，咱来个上帝面头前足轻松自在。所以这款的人，上帝讲来来来，这款的人，你若无罪人，你烦恼唔只跳起来；一个有罪人，你要敬拜的时阵哦，爱先认罪啦。因若无吼，你跳袂起来，你变啊敬拜上帝，你都敬拜袂起来嘛，是不是？吼、哦，所以咱若愿意来，先来了解这段吼，哇，你若会当做来应付了清楚吼，咱变做一个义人的时阵吼，你来敬拜上帝啊，太好，真正太好了吼、哦，咱迄个心灵吼得到上帝迄个激励吼，迄、哦、才是无比的快乐吼、哦。所以呢，咱透过这个诗人所写吼，下面继续写，伊讲愿世间的满足。拢来认捌上帝，因为耶和华的慈爱遍满了全地。这有影呢？日头照好人嘛，照歹人啊！迄若无上帝的慈爱吼，当咱世间人要通活到今嘛，早就死了了去啊咧。所以伊咧形容讲，当伊得到上帝赦免了，当伊得到上帝赦罪了，伊个眼光过来看这个世界拢无共去啊。伊所看到是讲，哦，遍地哪会拢上帝的慈爱啊？这是一个异人的眼光。那罪人啊，眼光看讲，遍地内拢总是罪恶的，伊看无同款啊，哦，眼光无同嘛。当时人比下面伊的心情快活，伊轻松了，自在了，伊看这个世界哇，好
棒哦，好美哦，哦，真美丽嘛，啊，所以讲到底咱是用什么款的眼光来看，看这个世界，这点是非常的重要，哦，所以你若愿意来俄罗斯上帝，哦，你是出自咱的内心的吼，你自然会亲像这个诗人所写的诗，讲啊，我愿意世间的满足拢来敬拜伊，然后伊就表示讲上帝的天顶。上帝阿罗咧看世间的人，哦，上帝拢咧看啦。你就咱咧讲，人咧做天咧看，迄句话就对圣经来啦。哦，上帝阿罗看这个世间所有的人发生啥物代志，伊一清二楚，无任何代志都会过上帝的眼光，无任何代志是上帝唔知影的代志。你做啥物代志，你咧想啥物，心中一个念头，当咱若做了无好，做唔对的时，上帝嘛伫遐呢，啊，唔知影变喏。只是上帝因为伊怜悯，无随甲咱降落去，无也是降底下个咧，阿他妈甲你带落去，是无安尼尔。上帝伫遐忍耐，上帝伫遐等，上帝等咱会当长大成熟，上帝等咱会当吼离开迄个罪恶。所以每一摆当咱犯罪，上帝的心拢啊，又过来啊，上帝的心拢会艰苦一下吼，心会安尼，敢若像咱的手机吼，安尼转一下，安尼转一下。哎呦呀，上帝！哎呦呀，那还过来呀？哦，那安尼，种感觉呢？当咱的犯罪，当咱做迄个上帝无欢喜的代志时，上帝会伤心吗？哦，咱的做错的代志令上帝伤心啦。哦，这是真无彩。哦，所以咱来当体会迄个上帝的阻碍吼，哦，咱的条条啊，咱的欢喜，迄个规个心情吼，是无多通形容的啊。所以亲爱朋友啊，当你来看诗篇三十三篇，你会体会到一个人有信上帝做得到下面，甲一个人也未认捌上帝，迄实在是两个世界。哦，世界同一个，但是咱的心改变了，咱对这个世界的感受，迄是完全不同款。所以这个作者就写，伊想讲上帝在掌管这个世界。哦，上帝知影讲什么人是敬畏伊的人。所以上帝在看这个世间，唔望咱世间人吼。你拢爱会样来敬拜上帝，拢真做敬德的人，拢真做义人，所以到最后来讲，我靠上帝的人，何等有福气咧！一个人会通来敬拜上帝，何等的有福气咧！因为上帝的宽边这尼啊大哦，上帝的能力，上帝的威严何等的大，咱人那是会通来敬拜上帝，如果那是会通来体会上帝吼。迄咱一个人规个生命所表现出来，迄、那个敢若像会发光，迄种的情形，那是你无亲自体会的人，你实在无多通了解。因为信仰是一种内在的变化，信仰毋是外在的宗教行为。那如果外在的宗教行为，我同意，宗教拢共款，哦，拢共款。我是夜香拜拜，还是我是用安尼望弥撒，哦，还是我安尼阿门阿门，共款无？我咧讲，拢共款。如果宗教信仰只是外在一种仪式，安尼任何宗教是拢共款。但是，请你听我来先讲一句话：信仰毋是宗教仪式，信仰是一种生命态度，信仰是一种内心哦一种改变。所以，咱若是无改变，只有外在一宗教行为改变。以前我拜拜，即马我去教会；以前我初二十六，我即马逐礼拜去教会，迄拢无意义啦。哦。外在的改变都无意义啦。信仰要求的是真正你爱甲上帝的关系有一个突破，哦，爱有一个足深的一个改变，对忧愁变作喜乐，对原本的绝望，当你若看到上帝的创造，你的心窍若拍开，迄、那个心的目睭若拍开，你看代志，你的人际关系，一切一切拢有极大的一个改变。所以我足期待啊，期待咱所有的咱这些观众朋友吼。当你在看的时候，你不要觉得说一直听一直听，那不太好啦，你就要入来，你就要有一日当你艰苦的时候，你跟上帝祈祷说，上帝啊，敢有接受你有这么大的不同吗？敢有相信你了我的人生整个不同吗？那如果是请你改变我，你才有这个祈祷，你有这个祈祷的时候，你要开始来体会，你要开始来体会信仰带给一个人的是何等大的一个改变，你要开始来体会咱人活在世间，迄、那个甲上帝之间的迄个敬拜，迄是生命中一生中最美的一个画面。就好像我咧一开始的时阵所讲，一个家族一家人做伙，哦，
哦，无一定讲都爱外好嘅，无一定讲都爱去什么大餐厅，一家人做伙，迄、那个画面，大家做伙分享，迄、那个画面就是世间上水嘅画面。当你嘅囡仔大汉了，有一日拢出外去读书啊，恁家族聚会，大家佫倒转来，咧分享讲我最近过了安怎，吼、哦、啊，伊嘅生活是安怎，迄、那个心灵嘅分享，大家拢讲出来。啊，做伙唱歌，迄、那个画面就是世间上界水的画面，对唔对？就是安尼。啊，所以世间的家族都让咱会感动啊。咱人甲天之间，人甲上帝之间，诶，迄个欢喜哦，迄、那个快乐，咱都袂让咱感动吗？咱思考这个问题，安尼你看三十三章就清楚的答案嘛。今这么时间就到这，会记得哦。后一集咱来继续看三十四章，就是啊。啊，现在失业率这么高，看到这么多家庭的生活都困难啊，虽然我没有这个困扰，但是想到这么多人哦，连这个营养午餐的钱也交不出来，实在替人真烦恼啊，真烦恼啊。免烦恼啦，免烦恼啦，我跟你讲哦，我最近看一篇故事哦，这个故事在讲吼，有一对咱台湾去美国读书的这个翁仔某吼，因伫美国的时阵吼，本来生活拢真好哦，但是有一日吼，你知美国公司就是安尼，话失职就失职呢，有一日无代无事就将这对翁仔某吼怎死掉，让因怎临时就拢无收入去啊，所以这对翁仔某迄阵伊嘛足烦恼呢，烦恼讲伊唔知要安怎，但是呢，因就想起圣经讲的话，讲烦恼嘛无较纸啦吼，爱逐日祈祷将前途交予上帝。所以一方面他也在那等，一方面呢他也继续去帮助别人呢、啊、已经无头路，要有心情能够去关心别人，帮助别人，帮助别人是爱钱呢、啊、应该你都无钱要怎帮助别人呢？不一定啊，有的时候比如说去跟关心、啊哦、去跟看、啊、比如说有人要搬厝，像那时候美国留学生很多都要搬厝，去跟他搬厝啊，迄、那个过程中间，伊嘛看到真济人，嘛是甲因同款，因为失业，所以要转去家己个国家。所以因看到这个情形，伊嘛得到安慰，就是讲啊，其实咱人生在世就是安尼，有真济苦境，唔是干那咱一个人尔，其实是足济人拢咧受这种苦。所以呢，因有完真快乐，用上帝话语，佮甲因安慰呢。哦，但是较要紧的就是到底因个工作收入、经济问题呢，敢有得到解决，这个是较要紧咯。哦、我看那个故事说他们差不多、三个月时间都没有收入、哦、那时候教会因为他们很有贴心嘛，去帮助很多人、啊、所以教会里面的人、哦、大家也给他们到处工作，大家也常常为他们祈祷，但是、哦、那个时间真长，三个月不是三礼拜，三个月要忍耐啦，三个月只出世钱，敢那食饭钱，哎呦喂啊！但我想到真正已经鸡毛皮拢炒起来吼，哎呦，足恐怖，足恐怖！伊唔知安怎度过这三个月啊？啊，无啊多啊，伊就是俭俭啊食，俭俭啊开啊，啊嘛是就忍耐啊。迄唔是三个月尔呢？迄唔是讲甲保证讲三个月后就会收入呢？迄是唔知爱等偌久呢？迄是后来等三个月，但是迄三个月中间唔知爱阁等偌久，迄种心情是足恐怖的。但是后来，因才知影讲，这是上帝对因一个足大足大一个祝福。连三个月无头路，你也敢讲是祝福？啊，你是不是信了已经走火入魔去啊？无，唔是唔是，因为三个月了吼，足奇妙哦。三个月了有一日，因翁就当然这段时间就一直咧跟人引头路嘛吼。三个月了呢，收到人家通知讲叫伊去上班，啊叫因是搬厝搬去纽约哦，所以就对因的教会搬厝搬去纽约。结果因咧刚要搬厝的时候，足侪人来个斗三工呢。因为因这三个月中间帮助足侪人，足侪人啦。啊，所以接下来甲伊斗搬厝的人，其中有一对阿伯就甲讲啊，讲我足感谢你，因为吼、过去的三个月吼、我拢足替恁烦恼的，足烦恼讲恁拢无头路，唔知影要安怎吼。但是看到恁这三个月中间，拢安尼有信心，拢仰望上帝。看恁这三个月中间吼，逐日伫遐祈祷，伊完过着足平静的日子。我就错一个讲，哦，原来一个人无头路，一个人无收入，买当过个这平安哦。所以呢，对因的故事吼，伊就让另外其他四周围的人，对因的身躯顶呢，
了解什么叫做平安。哦，平安不是讲有通吃有通穿，万事拢顺利，不是。平安是在困苦中，在无够用的时阵，伊原对上帝有信心。所以这对阿伯讲，迄三个月正做人生中间吼，啊，真水真水一个功课。哦，听起来我人真感动，但是呢，唔忘这个代志啊，唔好定定发生。亲爱朋友啊，无论如何啦，你若遇到困难，有时阵爱等三个月，有时阵反正等半年啊。一间厝要卖，可能卖甲你卖半年。这一切呢，拢爱交托个上帝，上帝必然有伊个意思，咱都爱忍耐。人生个功课就是忍耐啦，无法度啦。好啦，大家共同忍耐吧，后一集再见咯。